发生了夫妻失和案，一位83岁的老太太为了一棵树移除，结果被先生拿着拐杖打伤右手腕跟左小腿。老太太说呢，年轻的时候丈夫啊就经常恶言相向，那么为了孩子她都忍下来了。现在活到了年过80这把年纪，老公还是不改，她决定不忍了，挺身而出向法院申请家暴令，创下了台湾司法史上最高龄的一个家暴个案。83岁的杨姓老妇指着自己的左小腿，上面还留着被殴打的伤痕，受伤的部位还有右手腕，这些伤竟然是枕边人下了手。今天来直接报给您，哎呀，那不是报给您，报给您，以后唔忙去甲讲啊。安尼啊，爱拢进去拢会讲啊。伊是啊，拍掉啦。老妇难过的说，去年底在没有得到先生的同意之下，雇人把住家空地旁的一株小树给砍掉，没有想到只因为这一棵树，丈夫竟然就拿着拐杖对他动手。今天给报令吼，以后唔忙去讲啦。安尼啊，阿官仔，你为只个仔啊吼。阿金妈，今日马仔暗仔也掉啦。哦，你看我面敢是遐无良心的人？嗯，对啊。我是掉地狱啦！尽管丈夫一再的辩解，不过老妇指证莉莉，她从20岁嫁给现在的丈夫，先生就经常恶言相向，只要丈夫心情不好就会动手。但由于养育有5名子女，为了年幼的孩子，只能够一忍再忍，而这一忍就是60年。少年时，我能拍是忘掉啦，我那里就好起啦，我不带我那里就好起啦，还是这个吼。是讲咱食个只老话，他爱个两讲啦，你要拍啦，啊不是做啥物唔对去。目前这对老夫老妻还同住在一个屋檐下，不过分房睡。法官最后裁定，男方不得再以言语辱骂和殴打另外一半。这件申请保护令的个案也创下了夫妻申请中最高龄的记录。记者张春华，屏东报道。